情商都上一点。好，四个。好，今天对，今天给你们多跳两跳四个，对，你们可以再看我15分钟。然后呢，呀，袋子掉了。对，我们麦序上面还有一麦和二麦的主播，大家可以点点关注。对，一麦二麦的主播大家可以关注一下，对，没关注的抓紧关注一下。给你们挑下一个，我想看开火车，下一个吧。宝没洗头，怎么要带我去做头发吗？跳半个小时吧，你们能不能？大哥们，你们给我
点点关注吧，然后个给我直播室通知吧。不容易啊，年纪大了两个麦序啊，而且我还在胃疼的情况下，所以说没关注的可以关注一下。可以的，对，就不说跳了好坏吧，就是还僵着的，你们就可以给我点点关注。哎，要不然你上来跳半个小时试试。哎，长得磕碜，你说你还看我，你是对自己有多过意不去啊？给自己找虐吗？然后跟自己就对自己不满意吗？就非得过来扎自己一下是吗？
哎，你这是属于什么情况呢？心理严重扭曲。哎，谢谢送礼物的哥哥。然后来，跳下一个，换个性感的。最后一个舞完事了呀。哎。我今天胃不舒服，然后不能穿太少，太少的话估计今天都直播不了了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找到这个音乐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今天我那个声卡然后跳了，好像弹出一个页面了，然后声卡就跳了，所以就这种情况了。来。对，你们不喜欢可以等下一个主播啊，没有必要跟自己过不去非得看。
他终于还有40多分钟了，倒计时半个小时。那各位大哥们们，关注的关注一下。这个跟跳的好不好根本现在都没有什么区别了，已经，反正就已经还加装，我的天啊！啊，没有关注的关注一下，右下角直播室通知。然后个没有点的点一下，我今天最后一天啊。